好，我今天来教大家怎么样买圣诞礼包，大家都一定要买哦，因为很便宜。对，点错了啦，在这边行商要塞，然后你可以点上面的蓝色小小按钮，然后这边哎，有没有发现到全部东西买了？哎，这边又多了一个礼包，来开礼包，它只要1块钱，耶、yeah! ！1块钱的礼包，他直接帮我开。好，第二个是什么？一个比一个还烂，每况愈下，怎么办？都是这些小小的、小小的那个素材哦。丑男，哦，我之前其实没有这个系列，就是他，就是很久之前有一个那个圣诞小精灵系列。对，我现在终于得到他们了。哈，就这样。就这样，不是吧？就这样哦，就这样哦，就这些是不是？就这些哦，就这些是不是？那不抽卡说不过去，又想抽卡，好不好？这个抽这张卡片就代表我们的那个圣诞节的运势，自己在补给自己圣诞礼物，好吗？圣诞礼物是什么？我觉得圣诞礼物应该要一点冰冰的蓝色的，然后最好是女生，有符合啦，有符合冰冰的啦，看起来冰冰的，然后是女生，这个不用讲，除非她不是女生，我也不知道，蓝蓝的，她有蓝蓝的吗？可能是内裤吧，看不到，我也不知道，好像有符合，对不对？这个东西好像有符合我们三个要件，圣诞礼物好不好？